们把你们想得太好了，我们认为你们会遵守基本的外交礼节，所以我们刚才必须阐明我们的立场。我现在讲一句，你们没有资格在中国的面前说你们从实力的地位出发同中国谈话。20年前、30年前，你们就没有这个地位讲这话，因为中国人是不吃这一套的。如果你们要跟我们好好的打交道，那么我们就相互尊重，打交道。抖音。